三星 S23 Ultra 不开机，通电看电流。那这个很简单了嘛，通电漏电51，是不是二端短路？分成难搞，现在按开机键肯定也没反应，按一下开机键，来一点反应没有。那么这个问题呢，就是第二端短路了啊。一端我在这个地方通电了啊，二端表面上有没有测试点？表面上没有。我们现在可以从点位图上面来看的话，二端看的话要在这个地方看，这个 L5203上面啊，在这个地方。好，来，那成像，哦吼，要分层了，电不穿啊，电不穿，那这分层压力就大了，看看是不是反面啊？不是啊，确定了就是内部了啊，要分层了。它现在引起短路的问题是内部出问题了。好了，已经被我这个电源给电开了，我也是服了。来看电流，好了啊，不用分层啊。好了。今天他免受皮肉之苦。好，电池没电了啊，现在是给电池在激活啊。电池电压现在只有2.9伏啊。好，来激活，亮了吗？没有，又短路了吗？哦，不显示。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没电啊，还是没电。开机正常啊。